我在上海待了5年了，就是感觉我是半个上海人。陈小春的儿子跟谁还是陈小春的？没有陈小春孩的儿子，滚！再问你一次，谁更帅，全小春还是陈小春的儿子？刘德华。9点半，帮助小主持人调整台词。大家好，我係嘉誠，歡迎嚟到 My Favorite 9點45，開始活動彩排。你好，是經紀人。对好流程了已经。好的，工作。艺人准备上场了。我是嘉诚，我在上海待了5年了，就是感觉我是半个上海人。我建议你们去很多博物馆，有历史博物馆、资源博物馆。接待嘉宾来访。13點30，坐上台前最後的確認。My Favorite 世界，你好，歡迎嚟到 My Favorite 世界。如果来形容很受歡迎，怎麼說呢？我們會說好熱啊！哇，大家都好犀利啊！有點無聊。个人对于艺人今天的表现，今天艺人表现还不错啦，就除了把那个纪念品讲成纪念日。OK， 打板收工。你今天是来看谁的？我今天看陈小春的儿子。哇，陈小春的儿子跟谁还是陈小春的？陈小春。哎，再说一次，再说一次。大家说陈小春的儿子跟谁还是陈小春？陈小春比较帅。陈小春的儿子跟谁还是陈小春的？没有陈小春孩的儿子，滚！再问你一次，谁更帅，全小春还是陈小春的儿子？刘德华。